拿好，来来来。德云社作为亚洲第一相声天团，粉丝数量自然是数不胜数。从最开始的钢丝到如今的德云女孩，他们对角儿的喜爱程度那是无法想象的。正因如此，每次演出之前，粉丝们都会送来各种各样的礼物来表达自己对角儿们的喜爱。之所以会这样，那是因为我社的角儿们个个都是宠粉狂魔。在早年间，郭老师就曾站在台下挨个给粉丝签名，一边签着名一边还不忘和粉丝唠嗑。可见这是真没把粉丝当外人啊。身为师傅的郭老师都如此的宠粉，底下的徒弟们更是不在话下。身为二奶奶的都知道，张玉雷与粉丝之间总有些只有他们双方才知道的小暗号。在一次专场演出上，台下的粉丝们就迫不及待地要求辫儿哥对暗号。本打算直接入伙的辫儿哥见此还是满足了现场粉丝的要求。又来了，哎呦喂，让我先，我一口老血喷在了，满意了吗？说相声。当时场上的气氛可谓是直接达到了顶峰。不过咱辫儿哥的宠粉行为可不止这些。新的单曲叫做《玉珍》啊，然后我第一时间呢想唱给我的粉丝听。辫儿哥特意将自己的新歌在专场上第一时间唱给粉丝听，这是要把粉丝宠上天的节奏啊。在老秦秦霄贤的身上更是时刻能看到他对白月光的宠溺。在小园子演出时，被粉丝问到关于你爱我和我爱你更喜欢哪个时，老秦的回答可以说是让粉丝的心都化了。有什么问题可以问你？我爱你跟你爱我，你喜欢哪一个？我爱你跟你爱我，我会选择哪一个？我会选择我爱你吧。七队的宠粉狂魔自然少不了孟鹤堂。在一次演出上，孟鹤堂不顾自己严重的腰伤，坚持为观众们表演铁门槛。铁门槛啊，你好好撑着铁门槛，这不是挺着过？好，好，来，真不错。哪怕是在台上有着疯狗称号的张九南，也常常为了粉丝化身为暖男。在一次演出上，为了台下的那些观众们，九南选择去台下为观众打快板。我最不能忘的笑声姑娘，是否陪你前场现实里流浪，是否已离开北方。不得不感叹一句，九南跳下台的那一瞬间也太帅了。而当九南发现场下有一位年龄稍小的观众没有家长陪同时，他立马关心地询问道：“你自己来啊？你们妈在哪儿啊？哦，你们那边行，我们注意点啊！你们现在跑，十四个跟自己跑，不行，以后不能这样啊！以后你一定，你妈到了跟我门口接你，是不是？千万小心点儿。”本场演出到此结束，请各位有序退场。你知道一个演员多么爱舞台，剩十秒钟就告诉我十点前必须下去。岳云鹏不甘退场，泪洒舞台，唱着小曲儿目送观众离开。在一次专场演出上，临近表演结束时，小岳岳被突然告知要提前退场。为了让粉丝们能开心些，小岳岳本想下台去与观众互动，却被一旁的孙悦阻止。最后退场时，无奈的小岳岳直接泪洒当场。还有一次，小岳岳在演出结束之后，看着台下始终不愿离场的观众，很是不舍的唱着小曲儿目送观众离场。一回生二回熟，我要唱着送大家离开这个剧场，谢谢。真的超级不想走，再放一遍。
作为小岳岳大徒弟的二哥刘晓婷，在宠粉这一点上可谓是深得师傅真传。在小园子里的一场演出上，台下有位观众告诉二哥，是他经常唱的求佛陪伴他走过人生的低谷。一听这话，二哥赶忙在台上为这位观众演唱了现场版的求佛，而向来一唱就垮的求佛，这一次却被二哥唱得格外认真。要说德云社如今为什么可以得到那么多人的喜爱，那是因为台上的那些角们太过温柔，他们与粉丝的爱始终都是在双向奔赴。不知道大家如何看待此事，我是德哥，咱们下期再见。